大概是早上9点多哈，我们接获领长通报，然后赶快抵达现场维持交通秩序。目前是没有人员伤亡，那是停在路边的这个车子有这个车损的问题。积水都淹到小腿啊！现在有人来用沙包了，所以它现在有慢慢的比较少了。但是那个还是一样，到时候下暴雨是会涨过来。我有看我的监视器啦，我有装监视器去监督安尼吼。下连阵啊拢还无水，结果到尾看到雨落来，我就雨衫穿就紧过啊，穿雨衫。啊，结果差不多行30秒左右尔，人就打电话甲我讲，伊车掉进去啊。伊的意思讲吼，表现你无注意落大雨，无注意到安尼。啊，事实上有表现，但是迄表现有需要搁改进，我是感觉有需要改进咯，大家较清楚看才会对。其实感觉还好，没有很紧张。其实它盘旋了好像5分钟在上面，好像快降落的时候，然后又起飞了一下。